最近的这五统的这个声音啊很高啊，咱们嘛八一节了嘛，咱们讲讲解放军啊。解放军五统一定是派重型核整以上啊。那解放军现在有多少重型核整旅呢？80个啊。咱们说一支重型核整旅的成本大约是200亿人民币啊，真的是啊200亿人民币。那你想想80个重型核整旅啊，最近几十年搞的啊，你可以想想，这就应该是中国家底儿啊。咱们说它的战斗力啊，核整旅呢是适应现代化陆战啊，打造一个全面的一个作战单元。传统的陆军啊，这个旅它是分为炮兵旅、装甲旅、工兵旅、步兵旅、防空旅、生化旅，对吧？啊，不同的旅之间各司其职，然后呢战术互相配合。现代化合成旅指的就是把坦克、装甲车、防空、生化、工兵，就不同的兵种和装备。合成到一个旅啊，以前是单独分类啊，以它的这个啊属性来分类啊，现在是合成一个旅啊，就是实际是混合，让一个陆军旅具备多种作战能力，这样让那个啊不需要其他兵种支援，它就可以执行几乎所有的地面作战任务啊。说白了，这个一个旅啊就是特种部队了啊。合成旅具备适应战场啊，这个能力强，作战功能更齐全，火力更猛，可以更加快速部署到作战啊地点这些优点。但是想要造这么一个现代化核整旅的成本是非常高的。以解放军重型核整旅为例啊，一个完整的重型核整旅啊，下辖有4个重型合成营啊，一个防空营，一个炮兵营，一个侦察营，一个作战支援营，一个后勤保障营，一个无人机营啊，至少10个营级单位啊。那一个啊。一个旅10个营级单位，通常一个合成营下辖2个坦克连啊，2个装甲步兵连啊，这是解放军啊。合成啊，每个合成旅共一共8个坦克连，112辆坦克，100余辆装甲车啊。你可以想想这个调配，解放军重型合成旅下辖的防空营装备有数十门左右的这个双35自行高炮。红旗11野战防空导弹发射车，炮兵营装备18门05A 啊15自行加榴炮，另外还有这个一个啊专门配备9门远程火箭炮的连队啊。解放军的合成旅装备的这些主力装备啊，成本咱们不知道，但是可以通过咱们外贸的啊外贸出口一个合成营嘛，是吧？那个成本，比如咱们这个 VT4 主战坦克单价是500万美元。啊，VN-1轮式步兵战车单价是170万美元，啊，PLZ-45自行榴弹炮单价是700万美元，WS-2啊远程火箭炮啊，这个单价2000万美元。那当然，解放军自用的装备肯定成本啊要低一些啊，但这种先进的武器装备啊，主战装备成本再低啊，出口型啊应该是和它差不多的。啊，你说一个合成旅几百件武主力装备，再加上生化营啊、作战支援营啊、察打一体无人机营啊，对吧？打造一支现代化重型合成旅的成本200亿人民币上下吧，200亿人民币几乎就是一个底儿了。那200亿人民币什么概念？就造一艘常规航母了，中型的常规航母了。那打造这么一个旅就是一个航母啊，咱们可以这么看啊。那么打造这么一个合成旅的成本是非常昂贵的，这只是一个啊。那么现代化合成旅的装备要更先进啊，那战斗力要更强啊，所以他才打造一个这么贵的东西。那你想想，如果这一个旅扔进去啊，没个响动，你想那这个上级是吧啊，这非常心疼啊。一个合成旅下辖100多辆主战坦克，100多辆步兵战车，完全可以应对一场战役级现代化陆战。这我就不多说了啊！你看朝鲜半岛是吧，瑟瑟发抖啊，包括这个台湾，咱们知道俄乌冲突爆发到现在，双方没有经过上百辆坦克之间对决啊，超过百辆坦克装甲车部署地面啊，你可以想象一下，在地面上一定形成一个几十公里、上百公里的一个冲击线，对吧？啊，一个阵地啊，冲击。那么一支现代化合成旅下边这个防空营，数十门各型防空炮。啊，防空导弹发射车可以给整个旅地面作战单位提供啊这个中近程的防空，
炮兵营18门05A 啊，15自行加榴炮，每分钟发射100多发啊炮弹。9门远程火箭炮，一轮齐射可以打出100多枚火箭弹。一个炮兵营榴弹炮啊，火箭炮就可以在1分钟内向几十公里外目标全域倾泻几百枚炮弹、火箭弹。有人说没见过啊，其实这个21年中俄那啊，21年那个中俄在这个甘肃吧啊在宁夏的那次演习，解放军就给你演示了啊，所以那个让俄军很震撼啊，那就是瞬间让他失去反抗能力了啊。炮兵火力覆盖以后呢，无人机营配合坦克营、步兵营啊，然后再发动冲锋啊。解放军当时给俄军展示的就这个啊。当然，现代化合成旅的作战功能啊，不仅仅光是火力突击啊，现代合成旅呢，啊，现代合成营啊，还可以进行啊防生化作战啊，能够在恶劣战场环境中生存下来，而且啊展开持续作战。作战支援营可以与这个解放军啊侦察卫星啊、侦察机啊这些信息网络啊进行联网作战啊，就是向地面可以立刻各作战单位啊单元提供精确的这个。啊，信息支持就是作战目标啊。侦察营呢，啊，尖刀对吧？它可以直插地方啊，这个敌人的这个腹地啊，展开这个攻击或者是作战引导。后勤支援营呢，就负责各种啊作战物资保障吧。解放军每一支现代化合成旅都具备独挡一面能力啊。啊，咱们说有80支啊，啊，这是中国全部家底啊，把一个合成旅投入到陆战啊，就是一支完整啊。可以改变做啊，改变这个战场态势能力的力量，一支就可以了。即便这样一支合成旅摆在哪里啊，就不做任何的攻击作用啊，就足以是牵制大量的敌人了。啊，这样一支现代化合成旅啊，一旦瞅准时机发动进攻啊，从这个整体战略上看啊，就可以重创对手。这种具备强大进攻防守能力的现代化合成旅啊，这个210啊，我觉得中国是啊。完全可以接受的。97年解放军啊，当时第一师组建了第一个合成营，对吧？这是解放军现代化的一个开始。97年，现在解放军一共是80支啊重型啊轻型合成旅。目前呢，合成旅已经是成为解放军集团军主力作战单元了。就解放军13个集团军，每个集团军都下辖至少6个现代化合成旅啊，6个啊。每个集团军啊，咱们说武统台湾的主力是73集团军啊，73集团军就6个合成旅嘛。那这六个合成旅就是要啊面对台海的啊。啊，你像六个，那台湾受得了啊？大量大国联合演兵，携手捍卫和平。西部联合2021演习昨天进入实兵行动演练阶段。中俄万余名参演官兵以联合维护地区安全稳定为课题，以两军联合反恐作战为基本样式，以应对传统安全威胁为重点，在陆军青铜峡合同战术训练基地展开陆空联合实兵行动。演习共分为先期联合防抗、综合毁滩体系、高速立体攻击、纵深轻脚追歼4个阶段。上午10时30分许，4架歼20隐形战机率先发射干扰弹，2架歼07A紧随其后，在炮兵群密集火力的掩护下，向敌前沿阵地指挥所和对空观察哨实施精准打击。我身后的车载加榴炮正在进行火力打击，我距离它呢是不到20米，在现场呢我感受到了它的巨大威力。
由12架武直十组成的陆航作战群超低空突入战场，分批次消灭敌前沿火力点。歼十一、歼十六与俄军苏三零战机组成空中编队，同时进入打击空域，对敌营地展开波浪式联合打击。这次演习，联合指挥部依托中俄专用指挥信息系统，融合生成统一战场态势图、目标清单和敌情报告，并动态规划打击任务。面对敌方阵地突然派出的多架无人机，地面防空群迅速作出反应，地空导弹、便携式防空导弹、弹炮结合系统等武器装备，形成远、中、近程防空体系，精准拦截来袭目标。我现在呢就在08式布展车上，地面装甲突击群马上要向目标发起冲锋。按照演习计划，他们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抵达敌阵地，并向敌地堡和火力点进行精准的射击。那么就在我右手方大概2公里的距离，俄方的地面装甲突击群也在和我方进行相互配合，并肩战斗。就在中俄空中力量和装甲突击力量联合行动的同时，火箭炮分队迅即发射，以火力压制敌炮兵阵地，开辟空降场。运20、运9组成运输机编队，在预警机的指挥护航下飞行数千公里，直抵战场上空。我正在搭乘运输机跟随空降部队向演习地开进，他们即将快速伞降至敌方右翼进行围堵攻角。那么此次演习，空降部队出动人数数达数百人，空降战车数十台，对于空降部队高空伞降和重装空能力都是一次很好的检验。据了解，这次演习采取立体式、饱和式攻击模式，空地多种火器分别在6个高度层对敌实施交替突击。演习共投射弹药265吨，平均每分钟火力密度达到228发，火力峰值最高每分钟364发。我们一同训练演练、合仗筹划，并对假想敌实施毁灭性打击。通过参加此次演习，我们得出了一个结论，那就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军人有着很高的战斗训练水平，并有能力抗衡现当今世界上的各种威胁，其中就包括国际恐怖主义。西部联合2021实兵演习突出体现新式作战思想，运用新式作战力量，新式武器装备占比高达81.6%。通过中俄两军联合编组、联合指挥、联合行动，不断加深两军合作和传统友谊，巩固提升双方联战胜战的强大能力，充分展示两国两军打击恐怖主义势力、共同维护地区和平与安全的决心和能力。这次演习是俄军首次来华参加我军战略战役演习，两国军队克服疫情困难，聚焦现实威胁，合仗筹划，同台演兵，充分体现了中俄两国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的新水平，必将进一步深化中俄两军
战略互信，推动中俄关系更加成熟、稳定、坚固。同时，通过联演平台，也向全世界集中展示强军目标引领下我军整体性、革命性重塑的伟大成就，展示人民军队重整行装再出发的崭新面貌，展示当代军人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信心决心。